界感，不拘小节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呢，我们正式的，我们刚才大会呢，我们理事长，把圆满的成功完成。现在接下来，我们正在整理我们的票啊，在这个整理票的时候呢，林如明，是不是我们现在要大家来照个团体照？可以啊，可不可以？好啊，好啊。那么你要请那些服务小姐，是把我们这个椅子怎么样的安排好？上面再排一排。啊？上面再排一排。